岛有100只动物，97只斑马，剩下是鹿。请问鹿有几只？我知，73只。哎，这都不会。日头熬早，云红熬早，树仔熬早，花蕊熬早。不，这毋是你的毋对，因为学校的花条马无听过这个故事啊。伫咱这个岛屿，过去有足侪鹿仔，阁有足侪无共款的动物。毋过，所以爱等因愿意家己甲花条马的皮脱落来，才通知影原来因嘛是鹿仔。哦，开始，干嘛啦？我想要知影阮阿母讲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痛！家己花条马的皮脱落来啦！你卡伫哪耶？我只是想要知影，你敢是鹿啊？少来了！要那无，我唱歌当作是会死的好啊！日头熬早，云红熬早，树仔熬早，花蕊熬早。阿爸熬早，阿母熬早，朋友熬早，熬早。你敢毋是花条马？你哪会晓唱阮阿母教我的鹿仔歌啊？这个岛屿有100只动物，有97只是花条马。若是因愿意甲皮脱落来，请问鹿仔拢总有几只？其实鹿角歌就好听诶，可以教我唱吗？